上，来看一下上面。哎，哥们，这队员右手左边，谢谢。来正前方一下吗？正前方，正前方。所以这边看一下，对，前面看。最深的印象就是它是意大利国宝级别的工匠珠宝品牌，对。然后还有一点就是，我觉得它有传承百年历史的这种金匠文化，同时它也是一个很先锋的品牌。我觉得能够把这两点做融合是非常不容易的。然后这么多年，其实它也一直给我们带来不断的在带来惊喜，有很大胆的运用色彩啊，包括珠宝的设计，我觉得是我很欣赏的一个品牌，对。我觉得最大的特质应该就是它的创新精神吧，对，因为我觉得它兼具了传承，同时也不断的在去做创新，我觉得这是很难得的一件事情，对。今天穿搭其实就是相对会生活一点，因为我觉得宝曼兰朵的珠宝可以搭配到很多我们日常生活中的私服当中，不一定非得是很正式的服装，对。然后整体其实就是皮衣啊、牛仔裤啊，比较Rock and check 一点的感觉，对。我非常想推荐，其实就是我的这个，今天脖子上戴的这个项链，对，它有一个圆环的设计，然后整体其实是看起来会有点精致，同时也很简约，因为我平时比较喜欢线条感强的这种搭配，所以我觉得这个就很推荐给大家。Tips 的话，我觉得首先一个是要看大家什么心情，对，然后还有一个是要看什么场合。就比如说我们的 Iconica 系列，就是我戴的这个，它其实是会适合一些活动呀、出席一些场合的时候佩戴。但是还有一个我觉得很适合我们生活当中佩戴的是品牌的 Noodle 系列。就我这次来上海的时候穿，我可能穿个棒球服啊，穿个牛仔裤，很随意也可以搭，因为它是非常直接直观的能够看到珠宝的一个系列，对。那最近也看到你有新的综艺官宣了，接下来公布计划能不能简单分享一下，有什么惊喜？接下来的工作计划就是要准备这个综艺的录制，然后还有就是平时的一些健身啊、训练啊等等，对，其余的就先保密吧。最近做的比较多的就是健身，对，一直在健身房，然后并不是那种大重量，就是一些自重训练啊，然后平时维持自己的身体状态等等，对，对。